为什么他要说是八部啊？八部，那么就要按天理来说，就是四面八方。按照人类来说的话，也是照样啊，有上部、下部，有前后四部。那么脚手分四部，前后上下，上下分南北，哦，前后分东西。那么这个四个手是分四个步骤，四个手就是东南、东北、西南、西北，它是协偶，一共是分八个动作。哦，八部金刚，人身上有八个动脉，哦，大家都知道这个八个动脉是南无祖张子阳，他有八脉论，哦，看这个八部金刚，从就是南无祖醒出来，他研究出来的。这个八个动脉汇合在一起，从身上全部360骨节、84000毫毛，它都通。哦，那么这八个动作，八脉是哪八脉呢？第一个是冲脉，哦，第二个是动脉。那么冲脉是通上下三焦，那么带脉从周身，在这个肚脐一周围，它就跟那个弹弦了的，它是在周围。哦，有任脉在前边，督脉在后边，有阴跷脉、阳跷脉，有阳为脉、阴为脉，一共八个脉络。八个脉络为什么叫八部金刚？这个金刚就是说能把这个功能练好，能练成金刚之体，那么永远不坏，这是我们道家的事情。那么为什么有金刚呢？那么佛家有金刚经，我们道家有这个八部金刚。这八部金刚的内容，那个金刚我们按照道学来说的话，我们就是练的它，哦，能把它练成金刚永远不坏的东西，它就是这么个道理，哦。那么第一步，它先调整的这个冲脉，哦，那么调的三焦，上焦由心到上为上焦，由肚脐往下为下焦，那么肚脐跟中心跟这个心脏九尾穴在这个中间为中焦。那么这个冲脉一动，百脉俱动，哦，因为它这个脉是个总脉，在中间，哦，三焦一动，然后先调整肾脏，肾脏是一身的主脉，哦，第二个，那么调整脾脏，脾脏是周身的气中之王。第四个调整肝或肺，哦，肝肺是一身的总运动。那么第五个调理心脏，那么心脏能是也就跟国家那里是一个国家的一个主人，是一身之王。那么第六个，哦，就是调理这个病来了，哦，有五劳，有七伤。第七个就是凤凰展翅，凤凰展翅这个内容就是调整身上那么
一切的脉搏、经络、气血、全骨骼全部跳动。最后呢，第八个，两足蹲蹲，饮食小的话，那就是直接跳冲脉、任脉、督脉，主要是这三个大脉络。其实都看我的手啊，五指并拢，五指并拢就是五脏的气完全合成一个，身上的有了感觉，连脚都能知道了，它发热。跟着往上提，提到肚脐的周围，这个手哪一个在上，哪一个在下都行。第一个动作，两手插顶立三角，跳立三角的气，看着我啊，慢慢的往下放。再来一遍，这一个动作至少要做五遍，最多不能超过九遍。第二个动作，稍微的第一个先往左前方超一大步，然后两个手往前跟你的胸部胳膊要平，猛踢开手，慢慢的往下推，站直，转拳，看着我的拳啊，这一个大拇指把这四个的指甲盖扣住盖住，这叫放拳啊，这个拳是放的，放到中间。第三步是调理脾脏，脾脏是一身之大气之王，它为气中王。脾脏有两个大络，左边是大络，看着了吗？左手张开平面，手掌向外。右手手掌张开，放这个左掌的下边，掌心向下，这就道家的东西都是对准的，有开就有合，上下有上就有下，一个上一个下，贴住这个耳根往上举，就像举一个千斤重的东西了。那么右手往下按要用力，就像按一个走手，很有力的一个走手，一直把它往下按啊，用力往下按，气一到猛一翻掌，看着我啊，转拳，两个手上面就像往下坠一个很重的东西，
下边这个手就像提一个很重很重的东西，两个手用力往合往合，合到这儿以后站起来，放到中轴，尽量的往上举，猛翻，转圈，合拢，好，大开一步。两个手一直的从左边开始，看着了吗？这个手跟这个手，因为这个身体往外平着的，看着啊，转两圈要慢，再来。转圈，身体向左靠，哦，那么右手张开，在这个鼻靠跟鼻子靠近，然后慢慢的转动，往下，往右，这个张不是平的。但也不是这样子，是45度的张。虽然说是个假的，要真正的用力，大家看懂我啊，要慢。眼到，心到，心到气到，气到血到，血到最后还有一个精到。看着啊，猛发，转圈，往回收，左手往前靠住右边，猛张，转圈，身体。靠右边推上，左掌展开，在这个鼻对着，慢慢的往下，身体往右边的那个腿上靠，这个地方要张开，哦，用力，猛翻，转圈，收回。年老人走的时候，走一步要在这块停一停，停一停，等你这个呼吸轴平均了，然后再走下一步。我们走第五步，调理心脏，是回头望举，去心肌。哦，那么两个手直接。哦，前面一个后一个，那么身体要像一个平衡的那个斜插那个箭头差不多。哦，大家看我啊，朝一大步，左手开始慢慢的向左转身。这个手直接是这个样子的，也不要这样子啊，直接向那个右脚的脚跟，手的中指甲，手掌直接对准脚跟插下去。那么这个右手
也张开，从上边从这个五官之气推动这个五官的气往这个左腿下推动，然后再把它推上去，看着啊，你看这样子过来，身体扭过来，这个手看着啊，一起动，右腿一定要站直，把右腿的那个筋全部拔开，喉咙，两个手跟身体是一个直性，哦，那么两个眼睛直接看右脚跟，上下要用力，然后猛一翻掌，攥拳，合拢，合拢合到这个左腿的大腿上边，然后再转动，在这稍微的一停，那么右掌，那么右掌展开跟左掌的行动是一样，左掌在这个鼻孔根儿去推动这个气往下去，右掌的中指已经对准这个左的左脚跟，眼睛看到左脚跟，转拳，合拢，转过来，这前五个动作就代表人身上五脏了。那么五脏的气，连任脉、督脉、冲脉全部张开，合拢合在一起，把我们五脏的气，连十四经的经络合在一起，我们总结出来，也就跟我们练兵是一样。我们练好兵，准备做什么？跟敌人打仗。我们把我们五脏的气练好起来以后，就跟我们身上这个病，外来的病侵占到我们身上，我们从这个五脏的气八大脉络总结合到一起，就是跟我们身上这个病来打仗。那么练到最后汗出下消嘛，温清补火，它跟那个道理跟中医是一样一样的，中医也是调整五脏的脉络或气血，我们这个就是把五脏的脉络气血总结到一起，那么跟敌人打仗，一直的把这个病气打出去。但打的时候可能要发生很多的病变，也就跟敌人打仗上的那个病跟我们要争激烈的斗争，哦，所以这个八部金刚，你总结好的话，所有的病全部都能打出去，因为把我们人身上气通血火，百病不生，它道理就在这里。第六步，它就开始治病了，无劳其伤。那么说这也大家也不需要记它，人知道就是劳累、思虑，久行伤筋，久立伤骨，那么伤骨伤筋，那么久坐伤血，久睡伤脉，人过于的思虑过多的话伤肾，这就是无劳其伤，内病不好治，外病就是风寒暑湿燥火六种，六欲病好治，七情病不好治，外病是风天地寒湿风雨，那边就是喜怒忧思悲恐惊，七情病不好治，但我们这一个无劳其伤向后翘，那么这个向后翘身体要准备好，那么两个脚不能动，光是拿这个大脑或身体心脏直接跳动这个身上的骨骼，
身上的脉络气血食指插拢往上到跟鼻一般高，慢慢的往下，手掌靠小腹，两个膀背要把身体卡紧，慢慢的往后翘，从左边开始，要慢不要快啊，说好，两个眼睛往你内五脏看，往你内身体里头看，拨动身上的经络气血脉络，看，慢慢的开始啊，你们也行动，慢慢的开始往从左边看，看到脊背背后，看到脚跟，看好以后稍微的一停，慢慢的往转回来，转到中间稍微的一停，然后再往右边看，把你把这个身上的骨骼都拧动，看到后边的脚跟稍微的一停，再慢慢的转过来，越慢越好，再做一遍，这是第六个动作。第七个动作，把全身的筋骨整个的展开，这他们把这个改做叫拉筋功。实际上拿拉筋拉什么拉，就是拿身上的大气，没有气是绝对顶不开啊。那么两个手展开，展成手掌，从左边开始转三圈，看着啊，手往这么转啊，往上，第三圈手两个手撑着，直接在头部上边，那么转身这个手右手分开，直接往下啊，大家看着我啊，凤凰点头，凤凰三点头啊，这个时候就是把筋骨要拔开啊，老年人可能挨不住地啊，开始啊，一站直，两个手一起从上慢慢的往上转，三，再做一遍，一二，一定要站起来，三，开始上来，第八个动作，两足顿顿饮食小，饮是吃东西，食是食号哦，有烟瘾，有茶瘾，有酒瘾，都为食号。下边两个局属震卦哦，这是上通下茶哦，两个牙口筋给五脏作为准备，看着我啊，一二三四五，最后的三个通度是一起下去，准备好以后把这个牙要扣紧哦，给这个五脏的做了准备，它上下顿动不怕，反正大家做的时候你想做几遍做几遍，最少是五遍，最多不能超过九遍啊。两个局站开，手拱是从上往下去，两个手对个箭头，直接往上，跟口鼻
平衡，然后再分开，分开手掌往下，再量斜裂，这是拜一身的热度，一练的话要有一些的气血，慢慢的走，慢慢的往下降，一直的降到脚心为止，看满身的热度都往下去，就像我们下雨淋到一身上的那个水珠都往下流，一直的推到脚心涌泉穴为止，要推的慢。好，那么最后的是自由活动，两个手紧张，我们把两个手活动活动，那么脚跟脚也受了紧张的，那么我们随便活动活动，随便蹦一蹦跳一跳，这是自由的。哦，这是自由的，随便活动活动都可以是吧？啊，好，漂亮。大家以后记住，运动中间不要急。哦，身体一经到，手要停止，要等那个气血都到了以后再转。好，漂亮，那么大家，好，谢谢。院长教先给你爸爸妈妈教，他学会以后有病就去掉了，没有病防止病，反正你到医院里去的就少了很了。好，那么在这个运动中间，或者发血发脓，或者出发汗，第一个那么减肥快，那么高血压糖尿病心脏病搁到我们这个上面不算什么，心脏病是一个普通的病，每一个动作它都要用心肌，用心动身体才能动，这个身体是个被动的，就像我们弄一个线牵住一个泥人，那么你叫它怎么动它怎么动，山西有那个皮影子，你看那个皮影子它叫它怎么动它怎么动，我们这个身体是被动的，我们的身子是自动的，那么身要有气，身一动气就动，那是定然的，身住气住，啊，身一动气都动，那定然着的，气一动血就动，血动精动都动，那么这个工作看着是简单，我们出家修道练金刚，就是把我们的身体所有的病全部都打都消掉，我们才有金刚之体。以后这慢慢的我们出来的书在你们个人家里小村乡镇县市啊，甚至于一个省上，可能我们这个东西讲了以后，八部金刚就从这个。